NFT 正式开卖。目前预购大概一张在28000块，然后后来涨到应该现在47000-48000。我的今天我的 NFT 的股票上市3个钟头不到，全部秒杀。有穿过给我看过啊，这双丝袜怎么会穿过，然后全部卷在一起在柜子里面？微微，你昨天出去的时候，爸爸有没有买一双袜子？丝袜？有，有还是没有？有对吧？给你的，给我的黑色的，对不对？对。这是一个未来趋势，未来的趋势啊！好，接下来要买百达翡丽，好，要买劳力士，我不接受现金。来，我这一台你只能用 NFT 的股票来跟我换而已，能够了解吗？来，我这一台你只能用 NFT 的股票跟我换百达翡丽跟换劳力士，你不能跟我用现金买，能够了解吗？从今天开始，在我们蓝亭公司，你要买劳力士，要买百达翡丽，好，要买劳力士买百达翡丽都可以，都可以，但是我们不接受现金，要用这个，要用这个哦，连接 NFT 的股票来换，我们才接受。这是一个未来趋势，未来的趋势啊！好，接下来要买百达翡丽，好，要买劳力士，我不接受现金。来，我这一台你只能用 NFT 的股票来跟我换而已，能够了解吗？来，我这一台你只能用 NFT 的股票跟我换百达翡丽跟换劳力士，你不能跟我用现金买，能够了解吗？四大队啊，在日前接获民众报案，他们指称啊，连某他等人透过网络直播的方式，来贩卖 NFT 区块链的商品，并且强调这个 NFT 它本身的赋能价值以及它未来可能的获益，那以至于多名的被害人一时不察，在购买了 NFT 之后，那因为无法实际将这些 NFT 那兑换如刚刚所讲的赋能及附加价值，因此向本局提出诈欺告诉。那四大队受理之后啊，立即跟台北、新北的警方组成专案小组啊，全力来收证。那同时报请新北地检自古黄冠杰检察官来指挥侦办。那在今天凌晨啊上午的时候，来发动搜索跟拘提行动。那一共带回连贤等四人到案。那现场有查扣这一次 NFT 赋能所使用的一个GRA 的钻戒，以及 iPhone 13的模型机，还有他涉及来经营这个直播网站的手机、电脑等赃证物。那预计讯后之后，会依刑法的诈欺以及组织犯罪条例等罪嫌来移送新北地检侦办。那这边要特别呼吁大众，因为 NFT 是一个新兴的区块链的商品，那是否能够兑换相关的赋能价值以及所述的等值的商品，啊，这个是有一定风险，那也请民众要务必小心，不要轻易的投资不熟悉的啊虚拟通货的一个商品，以免受骗。那有任何问题啊，也可以打电话来咨询165反诈骗咨询专线。